只有一海之隔的纽西兰和澳洲对于烟品政策的看法大不同。纽西兰的新政府是推翻了之前领先全球的世代禁烟令，理由是除了是会减少315亿台币税收之外，也担心禁烟令会让黑市更加猖獗。而至于澳洲，是从明年的元旦开始禁止一次性电子烟进口，要力阻青少年的尼古丁成瘾。吸烟会产生口腔疾病，还会有口臭，这样的标语就写在烟盒上，目的要降低瘾君子的人数。不过27号，纽西兰总理卢克森带领的保守派政府一上任，就推翻前总理阿尔登的世代禁烟令政策，要让2008年之后出生的人买不到烟。原本的新法还规定，坊间90%的商店不准再贩卖烟草类产品，市售的烟品也必须减少尼古丁含量。We've seen smoking rates come down across multiple generations of government. We expect that to continue. We have strong education campaigns. 消息一出，工卫专家对于禁烟政策急转弯非常震惊，因为纽西兰每年约5000人死于吸烟所引发的疾病，其中以吸烟率最高的原住民毛利人受害最深。新任财政部长威里斯表示，根据评估，若实施旧政府的禁烟政策，恐怕会使政府税收减少约10亿美元，大约315亿元台币。总理卢克森则是强调，政策转弯主要考量是香烟禁烟令会使黑市崛起，而且黑市不用缴税。另外，澳洲卫生部长巴特勒则在28号表示，除了医疗用途协助乐界的电子烟以外，澳洲明年元月起将禁止一次性电子烟进口，因为这类含尼古丁成分的装置越来越受年轻人欢迎，这是澳洲加强管控的第一步。These are the vapes that have pink unicorns on them, bubblegum flavoring, disguised in order for them to hide them in their pencil cases. This is not a therapeutic good to help hardened smokers kick the habit. This is a good that is deliberately targeted at our kids to recruit them to nicotine addiction and then to cigarette smoking. 在主要由富裕国家组成的经济合作及发展组织中，澳洲是吸烟率最低的国家之一，但电子烟市场迅速成长，尤其受到年轻人欢迎。根据澳洲政府数据，18岁到24岁人口约有1/5抽过电子烟。公视新闻沈如佩编译。